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老师要介绍洗衣机的故障检修方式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检查皮带跟刹车。好，再来第二个部分呢是控制面板、安全开关及马达线圈的量测。好，那我们要去怎么量测这些东西它是好的还是坏的？好，那以下的投影片呢，老师有做介绍。哦，希望各位同学都能够了解。那授课老师是黄俊成老师。好。接下来呢，马达不运转呢，我们如果下去听呢，它没有发出嗡嗡的声音呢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去把它下面的马达的盖板，马达那边的盖板把它拆开。拆开之后呢，我们要先查看皮带是否有断掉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皮带。它皮带断掉的话呢，就会离开我们这些轮盘，它就会离开脱离了。好。那刹车呢？刹车我们要去检查一下它的刹车呢是否有卡死。那卡死呢也会让我们的马达不会转，但是呢，它马达实际上还是有在转，只是呢，我的洗衣机的洗衣槽跟我的洗衣转盘都是不会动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一般人都以为，我的洗衣机都不会动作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准备播放我们更换皮带的影片给各位同学看一下。再来第二个部分，有可能是我们的皮带断掉。那皮带断掉，我们就会听到马达会正常转动，但是呢，我们的洗衣机的洗衣盘呢，它是不会转的。我们的洗衣机的马达是这一颗，马达在旋转的时候，透过这一个皮带来传动内部的洗衣槽跟转盘，所以如果我们的皮带断掉，马达是会动作，但是大多客人会反映的是马达不会转，因为客人常常把洗衣槽的转动等于马达的转动，我们必须要将盖板上的4颗螺丝拆除，那1颗、2颗，再来3颗、4颗，这里分别有4颗螺丝，把它松脱。再买新的皮带，把它套装上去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是洗衣机的故障，是马达会转，但是我的洗衣槽不会转。我们把它翻过来看，结果发现的是我们洗衣机的皮带断掉了。洗衣机皮带断掉了，我们要怎么更换呢？首先，我们要先将这4颗螺丝转松，把它拆下来。接下来这4个螺丝转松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把它的外盖拆开。拆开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准备进行更换皮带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去买一条相同规格的皮带。接下来它装皮带的方式呢，就像我们在安装脚踏车的铁链一样，要先把它的后端先扣上去。接下来一端稍微靠住我的转盘，再来慢慢转动，我慢慢的去转动，我的皮带就会卡进去了，这样皮带就安装完成了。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再把我的外盖装上去，再把洗衣机立起来，外盖盖上去之后锁好，然后再把洗衣机立起来做功能测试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的故障现象呢，如果马达不转呢，我们都已经检查过，我们的皮带没有断掉，刹车也没有卡死，那它还有可能的故障现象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马达没有发出嗡嗡嗡的声音，那皮带那些都确定没有问题，那我们也要先确认一下，我们洗衣服的时候洗衣盖板是不是有关？因为有些人呢，他可能会忘记把洗衣机盖板关起来，那他会跟你讲说我的马达不转，那确实是，如果我们盖板没有关的话，那我面板的电呢是不会送到马达，那有关的话呢，我面板的电呢就会送到马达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去量测看看，是不是面板的电呢没有去送到马达这边，如果没有，面板这边没有电，那就表示我的控制面板故障了。好，那我们要怎么去量测面板的电呢？首先呢，我们去找到面板上面的蓝色的插pin的点，好，跟呢另外一条黄色的线，跟另外一条黄色的线，我们去量测，它应该要有110伏特的电压。好，
再来呢，我们再去量测红色的线跟下面这个笔的这一条线呢，这条线叫做黄色的线，好，这两条线也要有110伏特的电压，好，那它会一下子有110，一下子没有，一下有110，一下子没有，好，那表示我的马达正在正转、反转、正转、反转。好，接下来呢，马达故障，不运转，那老师用实际的接线图给各位同学看，怎么样去量测电有没有送过来马达。所以呢，我3用电表的指针呢，一边碰到蓝色这个插pin的金属接点，那另外一根呢碰在红色的这个插pin的金属接点。但是呢，我们要把插pin拔掉，去量测刚刚蓝色插pin这个接点的金属接点。还有黄色这个插pin也是要把它拔掉，然后去量测黄色这一条线，刚刚插着的那个金属接点去量测它有没有电压。好，那以此类推，那红色的跟黄色的这样去做量测。好，如果我今天量测到的是面板没有电，那我们要先确认我们的安全开关是否正常，因为有时候是安全开关坏掉，所以呢，以至于面板感测到我的盖板没有关起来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它就不会送电给马达，所以我们要先确认安全开关是否正常。好。所以呢，这里是有一个安全开关，它有2个插pin的接点，有2个插pin的接点，那一样，我们用3用电表的档位，把它转到欧姆档乘1的档位。那我把盖板关起来，那它电阻应该是要为0欧姆，那表示我的安全开关的接点是好的。那如果呢它是有电阻的，那就表示呢我的安全开关它的接点已经不好了，不良了，或者是甚至电阻是无限大，那表示我的接点已经呈现断路的状态，所以呢，我们要这样去做判断。好，再来呢，我面板如果今天是有电，但是马达却不会转，那也有可能是我马达内部的接线断线了，所以呢，我们一样也是用3用电表去量测。那我们要转成欧姆档乘1的档位去量测马达的线圈。那马达的线圈呢，如果电阻无限大，就表示我线圈烧毁了。那如果它是呈现有电阻值的，表示我线圈没有烧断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右边的图。那我们马达呢，在洗衣机的底部，那它会有一个插pin，那我把它的插pin拔掉，去量测，分别去量测。蓝色跟红色，它原本插pin插上去的金属接点，看它线圈有没有电阻。好，然后呢，再去量测黄色跟红色这2个金属接点，看它是不是有无电阻。那这样我们就可以知道说我的马达线圈是否好的还是坏的。接下来呢，老师帮各位同学做一下总结。那洗衣机故障的检修方式呢？皮带跟刹车的检查，它的技巧有哪些？老师前面投影片有讲过了。再来第2个部分呢，是我们控制面板、安全开关及马达线圈，我们要怎么样去做量测？然后判断它的好跟坏。那希望各位同学呢都能够掌握此技巧，学会怎么样去故障检修。